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 是 Stan。 백종원在一年前上传的 YouTube 影片，这两天观看次数突然暴增到400多万，引起了非常大的争议。 2022年 백종원在 YouTube 上传了一个访问韩国青商北道青豆郡的一家摊贩家的影片。因为当时 백종원对餐厅的称赞，该餐厅变成了当地的著名美食店。而该影片之所以在这两天引起关注的理由，是因为 6月1号 一个 YouTube 频道上传了标题为 密阳暴力事件主犯丁丁丁，你以为我找不到你了吧的影片。首先给大家说一下密阳事件， 2004年 在韩国密阳市有44名男学生， 一名女中学生甚至为了防止受害者报警，他们拍摄了影片并威胁说，如果你说出去就会把影片散布出去。之后在长达一年的时间， 44个男学生 加害了这位女中学生，而受害者在经过一年的沉默与极度痛苦后，最终向她的姨母和母亲倾诉了自己的遭遇。当时这44个加害者因为年纪小，没有一个人受到刑事处罚。该事件在2004年以韩公主之名改编成电影上映了。而这件事虽然事件本身就很禽兽不如，但当时更加引起全韩国人共愤的理由是，一位加害者母亲的采访内容。我们为什么要对受害者家属感到抱歉呢？为什么要那样呢？难道都不想想我们 现在受到的伤害吗？应该要好好教育女儿，不要让这种事发生啊！女孩主动在诱惑，哪个男孩能忍住呢？大家不是因为没有嘴才不说话。 上传这部影片的人表示，主犯是1986年出生的丁丁丁，结婚并有一个女儿，生活的非常好。他依然与其他加害者们在社交媒体上互相关注。主犯目前在琼都与亲戚一起经营餐厅，这家店被称为美食店，大量吸金。店家声称主犯只是兼职生，试图切掉与他的关系。主犯目前无忧无虑的在抚养女儿，接着也公开了主犯在 IG 上岸，成为最值得信赖的爸爸，一辈子都靠在爸爸身边，花爸爸赚的钱吧，锻炼身体，接受护理，尽情的消耗爸爸的精力。爸爸出了这个没有别的要求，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朴俊文先生，请不要删除这个影片，也不要删除评论。为了他人，必须让大家看到过去做了坏事的人，要一直被羞辱和感到耻辱。说什么是亲戚就切割关系？如果是亲戚的话，应该知道他是丁丁罪犯吧？知道了还一起工作，不是应该断绝关系才正常吗？难道是物以类聚？如果他们有一点点赎罪的心，应该完全拒绝拍摄才对。但在 IG 上却光明正大的宣称，要成为让女儿引以为豪的父亲，唉，就像是把那天的所有记忆都清空了一样。他的孩子和妻子又有什么罪呢？不愧是他的妻子，是知道后还和他结婚的吧？作为同样的人类，我无法理解，反而觉得这个影片被永久保存也不坏。毕竟这件事持续被提起，让大家知道这些加害者们还是挺好的。司法机关没有尽到职责，所以现在也该让他们承受应有的报应。当时不仅是加害者的家人，连密阳市民们也都说，因为一个女孩而让密阳市的形象变坏，还说肯定是女孩先勾引的。 有这种想法的人，哪天走在街上突然被打一巴掌后，对方说你的脸先欠揍，也请你笑嘻嘻的回复对不起，是我的脸欠揍。<笑>不过也有这样的留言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件事虽然很好，但如果加害者看到这段影片，会不会太痛苦了呢？现在新闻也在报道这件事，可能把这段影片下架会比较好。所以大家觉得 Pictureone 的这个影片是下架还是不下架比较好呢？